云南十八怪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云南第一怪，鸡蛋用草穿着卖。云南第二怪，摘下草帽当锅盖。云南第三怪，东边下雨西边晒。云南第四怪，三只蚊子炒盘菜。云南第五怪，石头长在云天外。云南第六怪，四季衣服同穿戴。云南第七怪，种田能守多老太。云南第八怪，竹筒能做水烟袋。云南第九怪，袖珍小马有能耐。云南第十怪，姑娘被叫做老太。云南十一怪，火车没有汽车快。云南十二怪，和尚可以谈恋爱。云南十三怪，老太爬山比猴快。云南十四怪，新鞋后面补一块。云南十五怪，娃娃全由男人带。云南十六怪，谈情说爱用歌带。云南十七怪，四季都出好花菜。云南十八怪，过桥米线人人爱。关注我，带你看不一样的世界。